真的。可能很多人还没有看过光雕，对不对？光雕，对啊。他们有固定的时间吧？光雕的时间。大家可以去那个我们热气球的相关网站去上，去上面看一下。相关网站。光雕其实很特别，而且每年都会有不一样的变化，就是反正就是一个很大的广场，然后现场差不多有5-6万人吧，然后就是一起拿手机拍照，一起拿闪光灯，哇，真的是很特别的啊。那么今天晚上，热气球，我台东球看到了，今天台东球好干净哦，因为前阵子有下雨啊，梅雨季节，可能有洗干净啊。我的灰姑娘，请你别太紧张，请你抱着我，跟着我们一起逍遥，跟着我们一起飞翔，说出你的心话，别把让我听到，这里只有你的爱，跟着我们一起逍遥，跟着我们一起飞翔，当逍遥的世界伤心的蓝天，到你身上更耀眼，这个点天现在就出发，什么唠叨，不想知道我的去向，我的梦想走在某个地方，在路野高台，阳光温柔地照着我，山谷和石榴也在说 hello， 梦中的国度就在眼前，我的灰姑娘不要太紧张，请你抱紧我，说出你的心话，别把让我听到，这里只有你爱，跟着我们一起逍遥，跟着我们一起飞翔，用想要的世界换上新的蓝天，让你理想更耀眼，想要的一天现在就出发，灵鼓手小甜甜，跟着我们一起逍遥，跟着我们一起飞翔，说出你的心话，别怕那不听到，这里只有你的爱，跟着我们一起逍遥，跟着我们一起飞翔，想要的世界，满上新的蓝天，让你的手更耀眼，想要的一天现在就出发，逍遥游，谢谢，耶嘿。
嗯